支架全部都拆掉了。那因为我等一下的布局跟原本的方式不同。那像四周的这种嘎嘎，其实可以留着，你不一定要换新的哦。那在测试这个嘎嘎还能不能用，我们会用铁锤去敲，听它的声音。那如果是有空心、比较虚的声音哦，就可能里面已经烂掉。哦，那比较要注意的是，你可以去摇它。哦，如果它非常的不稳，代表这个钉子已经有点松脱了。哦，那我就只需要补个钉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我就要钉上新的脚槽。这个拆下来的旧脚槽就再拿来利用。那这个钉子要怎么处理？哦，并不一定要全部都要拔掉，因为它生锈期的时候不是很好拔。那你可以虎钳或者是斜口钳给它夹着，左右扭，它就直接断掉，非常容易。那钉子如果有漏一点出来，给它敲一下，这样这个脚材就可以再使用了。那就只是要注意切的时候不要切到钉子。确认一下这个换风扇它的安装尺寸是多少。那等一下下按干的时候就要注意这个尺寸。抽风机的安装尺寸是21×21，我会让抽风机在这个淋浴间的中间。要确认一下尺寸对不对？那有时候很容易莫名其妙就钉错了。那这边还必须要再下一次，这个抽风机槽的地方可以数。在这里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像有时候钉上去嘛，这个钉针如果是凸出来的，我要把它打下去怎么办？那一个方法当然是用铁锤嘛，可是这个方法太麻烦了。那通常就是会把这个针再拿出来。下去的时候不要放开，这个顶针是凸出来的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顶针去敲击我们的钉子，像这样子，就可以把钉子给打进木材里面。刚才已经钉了3条上去了，那你可以看到我是使用蚊子钉在做固定。那大家可能会有疑惑，这样子强度够强吗？那这个部分做装潢的朋友可能会比较不了解。
那我使用的胶水是叫做钛半2的胶水。那这款胶水的话，是我们做家具、做榫接的时候一定会用到的胶水。那这种胶水的强度非常的好，它可以防水，而且它的强度会比木头纤维还要强。这就代表说我如果把它粘上去，我硬要把它拆掉的话，这个木片会坏掉，那接合面可能都还不会有损坏。所以我钉蚊子钉只是在做个假固定，主要是在等这个胶水干掉。只要确保说蚊子钉上去，它可以贴合上面的嘎嘎就可以了。连通整栋大的通风口，因为常常会传来臭气，那我都把它封起来。上面都把它封住，好，那钻了一个那个排气扇的孔，旁边的缝隙就用那个发泡的喷罐，好去把周围一些缝隙都把它补起来。那你看，第一次喷，喷得有够丑。
钻头先把它钻个孔，好，那再用这个开孔器把它挖掉。好，那我手边没有护目镜啊，那使用这种东西最好戴着护目镜比较安全。那要确定这个电源要把它关掉，最好是去把总电源给关掉。哎，灯装上去了。对呀，你看这个有没有？你来开灯仪式好了，好不好？现在可以等一下，把它开，噔，亮了。好那爸爸就可以把那个灯关掉。 ，OK。爸爸在录啊。按一下会不会太暗？老爸会怕会太暗。还可以，3盏灯够了。这个抽风机也装好了，排风管就接到这里面来，这样以后大楼的通风口那个臭味就不会跑到浴室里面了。那整个天花板的工程就完成了，那剩下边条没封，那因为我还要漆油漆，等漆完油漆之后再把边条给封起来。我没注意到那个通风的铝管非常利，把它切断的时候割到手。DIY 的朋友会注意一下。那天花板施作的时候，那边边角角有很多脏污啊。 那现在用吸尘器把它吸一下。那希特勒这个集尘机，它的管子有4米长，所以在做天花板作业的时候就非常方便。那它还有附这个遥控器，按下去就开机了，非常方便。 这部浴室天花板改造工程影片，那就到现在结束了。制作影片非常不容易，那大家对我的点赞分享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协助我这个频道的发展，谢谢，拜拜。